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末路狂花。今天介绍的泰国高分恐怖片是《死神的十字路口》，因为是由4个寓意深刻的鬼故事组成，所以又叫4条大路通阴间或鬼肆虐。这部鬼片不再是之前那种狰狞的长发女鬼，而是化身男鬼落入人间。那么这些冤魂男鬼究竟是为了什么而重返阳间纠缠在世之人呢？由于每个故事的细节比较多，为了大家都能听懂，这部电影打算分2期解说。这期主要介绍前2个故事，回音短信和催命符咒。小梅因车祸腿部受伤严重，已经在家休养多日，无所事事的生活有种度日如年的感觉。小梅只有通过刷手机聊天消磨时间。一天，她正在阳台晒太阳，忽然听到一阵急促的敲门声。无人打扰的日子让小梅又喜又惊，一瘸一拐地走到门前，忽然几张纸出现在脚下。向外看去，昏暗的楼道却空无一人。打开一看，原来是水电费的各种账单，看来是虚惊一场。可是接下来诡异的事就发生了。晚上小梅在上网时就收到了一条陌生人发来的信息，内容是你好，我想认识你。小梅没有理会，若无其事地继续上网。可这时网页却无法打开，小梅只好无奈地走到床边，想想自己很是无聊，倒不如和陌生人聊天打发时间，于是就拿出手机开始回复对方。当得知对方是男生后，小梅心中一阵窃喜，反正自己也没有男朋友，那就先简单交流一下感情吧。懵懂少女的芳心被唤醒，2人在手机上快乐地畅聊着，不知不觉已是第2天早上。小梅又想起了那个陌生人，便拨通了对方的电话，可是却无法接通，发信息后也无人回复。此时一种莫名的失望涌上心头。晚上陌生男又发来信息，小梅很是开心，通过聊天得知对方已经在一个狭小空间里待了3个月。随后2人便决定交换彼此的照片。小梅对着镜子一番收拾后，便发出了自己的靓照。就在她心中的小鹿喷喷乱跳时，没想到对方发来的却是自己刚才发过去的照片。小梅感觉对方可能是在和自己开玩笑，而陌生男却说自己就在他旁边。小梅盯着照片仔细观看，可是照片里明明就只有自己一人，瞬间感觉不对劲，便四处张望，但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第2天晚上，小梅从网上看到了一则新闻，一对夫妻的儿子已经去世100天，他们怕儿子寂寞，便将一部手机放入棺材里，希望儿子能打电话回家。看到这里，小梅突然想起了之前陌生男发来的短信，说自己就在一个狭小空间里待了100天，难道和自己聊天的是鬼不成？小梅越想越怕，一阵后背发凉。就在她入神地看那张照片时，电脑却自动关机，接着手机震动，小梅被吓着，手机不小心从手里掉到了床底下，本想借助外物把手机够出来，没想到手机却诡异地从床下钻了出来，然后又是一阵震动，被吓得心惊胆战的小梅赶紧关机，可下一秒手机又莫名的自动开机，是陌生男发来的短信，表示不要关机，我就在你楼下，想过来看看你。小梅赶紧回复自己不方便，正和男友在一起，可对方却说我看着你呢，你一个人在家，我已经上楼了。此时小梅惶恐不安，赶紧将门锁好，可楼道的灯正由远及近，慢慢的熄灭，接着小梅家的灯也全部熄灭，房间内瞬间一片漆黑。这时小梅被吓得更是狼哭鬼嚎，透着手机微弱的亮光，神情紧张的四处张望查看。令她没想到的是，此时手机上竟变成她和陌生男的合影照，2人宛如一对小情侣。没多久，对方又发来信息，表示自己就在房间里。泣不成声的小梅拿着手机试图寻找对方的身影，突然一个鬼影闪现在眼前，伴随着一声长长的尖叫，小梅破窗而出，坠楼身亡，狠狠地摔在了楼下的十字路口。此时一辆灵车从他尸体前经过，车上的遗像正是刚才手机合影上的那个男人。原来在100天前，男人收到了女友的分手短信，由于受不了这种打击，就决定一死了之，然后就发疯般的跑到路中央，与一辆急速行驶的出租车亲密接触，当场死亡。而出租车也因躲闪不及意外翻车，乘客腿部受伤严重，这个乘客正是小梅。男人被撞飞后，尸体正好落在小梅面前，
死死地盯着眼前这个女孩。由于自己死前见到的最后一个人是小梅，所以死后就一直纠缠着她。为了排解孤独寂寞的阴间生活，便把小梅拉了过去。这样的男鬼确实可恶至极。手机面前的你是不是有种细思极恐的感觉呢？是不是越想越后怕呢？以后没事千万不要再和人随便聊天了，对方是人是鬼都不知道。小黑是一名性格内向、胆小懦弱的中学生，在学校经常被一群恶势力6人组欺负。由于看到恶势力团伙吸烟，便告知老师，结果6人组被老师一顿训。恶势力团伙得知是小黑打的小报告后，便开始疯狂报复。先是在教室里一顿拳打脚踢，而后又把小黑强行拉上跑车，一顿暴揍，还用火烧眉毛吓唬他。小黑被吓得连连求饶，可恶势力团伙却乐在其中，更加变本加厉，甚至把小黑推向了车外。结果一不小心，小黑从急速行驶的车上掉了下去。本以为事情就这样不了了之了，没想到6人赌博时又聊到了小黑。眼镜表示在学校看到了小黑的自行车，车上有一只黑猫，身上不断有血流出。而且那天小黑的自行车明明是丢在了马路上，怎么可能会完好无损的自己回到学校呢？难道小黑没死吗？就在6人后背发凉的时刻，小黑拿着书本气势汹汹地进来了。6人瞬间目瞪口呆，震惊不已，愣了一下神后，就赶紧起身将小黑一把推倒在地。小黑手里的书本也随即散落在地上，正好被一个女生捡起翻看起来。小黑则死死盯着眼前这些恶人，眼里不断有鲜血流出，然后恶狠狠地说道：“你们这些恶人全都该死！”接下来看书的女生就发出一声尖叫，连连后退，手中的书也顺势扔到了旁边的架子上。女生的脖子则不幸被钢筋穿透，流血不止。这时小黑发出得意的狂笑，黑老大看后瞬间气炸，发疯般的把小黑推向架子。此时那本书也正好掉了下来，小黑下意识地看了书一下，而后就惊恐地叫起来。就在他四处逃避时，不幸从窗户摔了下去，坠楼而死。恶势力6人组被吓得不知所措，愣了一下后赶紧带着受伤的女生离开了这里。可是车没开多远，女生就因失血过多而死。其他5人只好来到阿平家商量对策。此时耳环男表示，小黑学过巫术，我曾看到他在下咒，嘴里不停地念咒语，手里还不停地在纸上画着什么。眼镜男表示，小黑很可能给死不闭眼者的画像下了诅咒，来唤醒夺命死咒，谁看到这张符咒谁就会死，而纸上一般会写我看到你了。与此同时，卷毛则把插蓝色的纸展开念道：我看到你了。其他4人瞬间吓傻，诧异地盯着卷毛，接着卷毛就被头顶掉下来的空调砸死，而旁边的耳环男也没有幸免，同样惨死。眼镜和黑老大看见了飘在空中的催命符咒，直接从阳台摔了下去，眼镜当场死亡。而黑老大虽然没死，身边却有无数张纸肆意飞舞。等阿平跑下楼，正好看到小黑的鬼魂拿着那张催命符咒给黑老大看，然后黑老大就被熊熊大火湮灭。此时恶势力6人组只剩下阿平一人。阿平看到这一切，顿时惊慌失措，回到车上，而车外仍有无数张纸飞舞盘旋，阿平吓得晕了过去。等警察赶到后，把阿平带到警局。阿平说出了催命符咒的事，可警察却根本不相信一张纸能杀人，便联系阿平父母来接他。此时小黑的鬼魂再度现身，而死去同伴的鬼魂也不停地呼唤阿平。阿平被吓得表情扭曲，表示我没有欺负你。而小黑的冤魂却说袖手旁观同样可恨，然后就翻开那张催命符咒。此时同伴的鬼魂也撑着阿平的眼皮，阿平苦苦挣扎，眼看着就要和催命符咒亲密接触。最终阿平为了看不到那张夺命符咒，把自己的眼球活生生地挖了出来。他诡异地对警察说，不用担心我，他们再也带不走我了。虽然这个女生没有死，但这样生不如死的活着才是最痛苦的折磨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，喜欢的就长按点赞支持一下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